要示范的是 Beranda 的去角质霜，然后大概有一个礼拜没有去角质了，那在手肘的地方通常就是角质比较多的地方。好，我稍沾一点，那其实可以看到它的就是其实颗粒还蛮细的，然后会随着就是在推磨当中并不会有很大的刺激感，还蛮舒适的。然后我再用湿纸巾就是把去角质霜慢慢擦拭，就是角质的样子。